大家好，我是胡布鸡舍，欢迎你再次收看我的玩具开箱时间啊！今天的话呢，跟大家做这一套的上位密令的周边产品 ，Captain Commander，它是 Capcom 公司，现在被叫做卡表哈，我们以前还很尊敬它，称呼它为卡普空啊。我必须要说，Capcom 真的是我的童年啊！小时候我们最常玩的几个游戏，从1942开始，还不是1943啊，我从1942就开始有玩他们的游戏了，包括《魔戒村》，其实还有一款叫做《麻雀学园》的游戏，大家可能还不知道，其实《麻雀学园》这一款脱衣麻将的背后的开发者也是 Capcom 公司。那之后的话呢，就是什么《圆桌武士》啦，这个《恐龙快打》，包括。街机轻板游戏的顶峰之作《Dungeons and Dragons》《龙与地下城》《Biohazard》系列，那就不用说了。这我相信，这是一个贯穿了很多人童年、青年甚至中年回忆的一家公司。那今天的话呢，介绍的就是它的名将的周边产品 WarToys 得到了授权。那我先说一下，这四个玩具我台币3000块入手的，真的是不便宜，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当时失心疯的就给他下标，就给他买下去了。但是呢，就本着呢，就也是童年的一道风景了啊，不对，应该讲少年的时候的一道风景了啊，就还是把它给就乖乖的带回家了啊。那今天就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享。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里头有附带了一个。算他们自己的广告单啊、哦。那其中最让我期待的是这个《吞食天地》的超可动人偶。其实这一套我也有订啊，就等他通知到货了啊。因为这个也是，这个游戏我就真的有很认真去玩。我那时候最喜欢用张飞啊，用这个蝴蝶摔啊，我是还转的还是蛮厉害的啊。然后这个名将也就是今天我们介绍的这一款上位密令的周边产品。那这个你可以看到，在这里有一个闪电起舞，闪电起舞是他们这个系列的名字啦。其实他们玩了一个谐音梗啊，就是3.75啊，3.75寸的人偶的一个意思啊。那我们就简单给大家做一个分享好了。那我拿到这套产品的时候，我就先拆了这个翔。这个忍者祥秀，它的这个背景设定的话呢，它跟 Final Fight 就是台湾翻成街头快打，但是在大陆被叫做快打旋风啊，就是。大陆说的"快打旋风"，其实在台湾是街霸早期的一个命名了啊。好了，不管这样，他是武神流的忍者，跟这个 Final Fight 那个凯的话，还有这个 Final Fight 二代的这个鱼鸟在真纪都是同一个派系的。这个忍者的话呢，配件是里头最多的，他的附带一把可以握在手的一个小刀，还有一个是直接可以扣在后面的没有出鞘的刀。那除此之外，还有一把巨大的手里剑。那除了手里剑的话呢，你用原本的这个默认的这个手的话呢，也是可以握得住的。手里剑的做工看上去还可以，这个弧形金属面还不错。那它的替换手的话呢，就另外一对，这个的话呢，应该是握手里剑的手，但是我觉得不换也是可以装上去。那这个则是原本它所附带的手掌。那如果你要握持剑的话呢，必须要换成另外一个手掌，不然的话呢，剑会太细，会握不住。但是我必须要提一下，这款翔的替换手的话呢，我觉得拔出的时候呢，这个凸啊，我真的觉得给我感觉不是很牢靠。如果可以的话，就尽量不要去换了啊。那它标榜一个超可动，那我就给大家大概展示一下。首先它的头呢，因为造型的关系，它一定是斜一个角度的啊，所以它的头的可动的话呢，上下其实可以动，但是往后抬就是被造型限制住了。然后它有一个是死鱼眼一样的一个造型，我网络上看照片的时候觉得这个眼睛很难看，但是拿到实体之后发现，比我想象中还要再好一点，并没有那么糟糕。那它的一个这个地方有一个像是皮带的造型啊，这个有点加分的，做得挺好看的，手臂平举完全没有问题，二头肌可以转动，手肘大概转到90度吧，拳头可以转。那胸口的话呢，上面可以单独的移动，然后腰身啊，这里单独是一块零件，当然转动腰身也是没有问题，但是容易去转出来。好了，就直接示范了一下分尸给各位看了啊。那脚的话，前后左右侧踢没有问题。这一代的话呢，造型的话呢，用了比较多的零件，脚踝也是有一个球冠，但是呢，你可以看到它的漆面来说。它的这个黄色的漆，我感觉吧，盖得不是很好啊，而且它的，我不晓得它的刻线是做得不够深，还是说它本来又想自己做墨线还是怎么样，反正感觉变成就是脏脏的黄色而已。
包括他的手臂的护甲，啊，也是相同的一个情况。总而言之吧，就是把玩起来是还可以，但是精细度上我觉得稍稍欠了点意思。那可能精细度没有那么好，可能大家比较舍得去玩吧，还是怎么样哈。那再来我们看一下第二位，这个木乃伊的话呢，它的配件全部都装在上面了，它没有替换手，它的手臂的话呢，直接可以握持上这个武器，这个武器就做得很精美。一旦安插上去之后呢，我强烈建议各位就不要再拿下来了，因为它这个扣进去的时候呢，我觉得也是要用一点塑胶的韧性强行把它给扣进去。那两只胳膊的话呢，武器啊全部持上之后呢，就是臂展可以达到非常的开，然后腰身可以转动啊，如果你愿意的话呢，也可以给它，反正它是外星人嘛，就给它这样子大回旋咯。那它头上有一个帽子，帽子后面的话呢，这个是软胶的部件啊，飘逸起来有一个飘逸的感觉。那它的一个身上的一个造型可动呢，是这几个人物里头做的最好的，因为它没有什么干涉了啊，没有什么干涉，关节的紧实度呢也做的是算是相当的可以，比下一款的这个突击队长的话呢，可能还要再好一些。那么它身上的绷带的部分，给各位看一下啊，它的绷带一样是有做出这个刻线，但是它有些地方有不知道是它不知道是我就不太懂，它是有些地方是好像有上墨线还是有做阴影的处理，但是有些地方就是没有啊，就看上去就是变成一个就有那么一点你是半成品的感觉还是怎么样。然后可以看到它这个裤子有这个应该是分磨线吧，我相信它原本的游戏里头应该是没有这个线的造型，印象是没有了啊。虽然我没有实际上去多玩这个游戏，但是我也经常在网络上看人家玩速通啊，对不对啊？现在是这把年纪的，上网看一些神人呢，把我小时候的一些游戏呢，用不可思议的方式打通关啊，也是我现在很重要的一个消遣啊。我都会觉得说，我以前真的玩过这个游戏吗？那再来这个 Captain Commander， 这个可能是大家相对期望最高，但是失望度是比较高的。最要命的是它居然没有火焰的特效键啊，在游戏里头非常好用的一个必杀技啊，但是它没有附上，那也没有这个电流的这个按 AB 的这个水血必杀技的特效，是真的是蛮可惜的，我只能说很可惜。那它这个玩具的话呢，有一个毛病，就是它的，如果说你有买的话，我就建议各位赶快拿出来了啊，因为它后面的这个部分是一个软管，那这个软管的话呢，其实如果可以的话，就是用个吹风机把它稍微吹软一点还是怎么样，因为它这个就是已经就是在盒子里头，它会以各种你意想不到的方式去做一个压到，那压到之后呢，它其实会限制到它的一个，你看到没有，它的手会被拉回来啊，就是后面这个造型啊，去受到它的一个影响。而它的可动的话呢，手肘你看，因为这个蓝色的部件，它就顶多就转到90度而已啊，所以就这个你说超可动，我是觉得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的一个差距。它的替换部件一样是，如果这是它原本默认的手掌，那里头是没有动的，如果你要持武器就必须把它给安插上去。那它的这个，我只能说这个金头发的这一根就真的比较粗，它在拔插扣这个东西的时候是相对来讲是比较安全的啊。我们换上到原本默认的手好了。那因为它这个扣进去其实是需要花相当大的力气，所以我还有在这个地方上了一点细油啊，不然的话呢，它根本就是装不太进去啊。这个我觉得扣的时候就是真的要花很大的力气才能够把它给扣到底啊。我甚至一度以为说它是不是没有办法扣到底。好，那这个就是两手都是拳头的状态，这样子感觉好像比较利落一些啊。他的武器因为没有特效键嘛，就感觉差了点意思。他的头雕因为戴了墨镜的关系，其实还挺好看的啊，这样子遮起来，对不对？这是威斯康嘛，对不对？要把后面这个地方遮起来。那我不晓得这边这几个斑点是我的个案还是说大家都有。那他这个往后梳的发型其实挺好看的啊，胸口也 OK。 那这个可动的话呢，再给各位做个简单的展示，这个腰部也是可以转，但是偏紧，能动的幅度硬转的话应该还是可以转过去，但是我不想这么试。那它的髋部我觉得比较松一些，那脚踝也有一个接地，那这个地方的黄色的漆面各位可以感受一下，只能说有图啦，只能说有图啊。那再来是我自己最喜欢的这个胡佛，这个婴儿头 baby head， 它的话呢跟另外几个人物有着很明显的不同啊。
首先它的一个肩膀的造型，这个地方是做的很大的一个关节，360度的转动啊，这个拳头也做的很大很漂亮，里头也有机械的刻画。那头啊，这个头雕我觉得做的好看。那这个奶嘴其实它的翻译器啊，它是可以正常跟其他几位队员沟通的，其实它是一个天才科学家的灵魂转入到这个小婴儿身上的，所以它其实是一个聪明的科学家。那它的头可以这样左右转， OK， 这个就可爱啦。这个四个里头我觉得是最推荐这个胡佛的。然后是拳头也是可以转动，就没有其他的拳头的替换件不需要啊。那腰身也可以转动，那这个转动的时候呢，一样啊，太用力转的话，一样上半身会飞开来啊。那这个腿前后左右侧踢没有问题，但是我手上这一款的话呢，这个脚比较容易去拽下来啊，我不晓得为什么，它这个球关这个地方的那个孔可能比较大，比较容易去掉下来。那它有一个替换部件，就是呢把这个整个部件这家整个拿下来之后，或者是你有本事把这个黄色部件单独拿下来，然后就可以给它安插上这个腿部的这个发射的这个飞弹啊，算是它附带一个非常有用的一个特效件了啊。那总的来说的话呢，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四款玩具，如果你单独要买的话，我最推荐的还是这个婴儿头，是我觉得是最好的。那再来的话可能是应该是木乃伊吧。那么翔的话呢，是我觉得他的身形比较单薄。那队长的话呢，没有火焰特效件，这个看你吃不吃这个缺点。那总的来说的话呢，如果你有爱又有钱的话，那这个玩具就不要错过了，因为毕竟是大家童年回忆啊。你人到四五十岁了啊，买一份童年的回忆回家，虽然说台币3000块也不便宜啦，我上网查了一下，人民币好像也是一个169，真的也是，就是以它的这个玩具的质量表现来说，3.75的人偶到底值不值这个价格？我觉得好像没有吧，对不对？那如果说你爱跟钱缺了其中一样的话，那我建议你就是可以考虑一下这个玩具是不是跳过。但是如果你只能挑一款来留作纪念的话，我觉得质量做的最好的是就是这个婴儿头了，我就是比较推荐你可以单独买这一个。好吧，那今天就给各位分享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